视频中是我公司生产的空气反循环取样钻机。该款钻机是一种使用双臂钻杆的钻探施工工艺，其工作原理是通过冲击器驱动前孔锤击碎岩层，当压缩空气吹出时，压力偏移会产生反向循环，从而使岩屑向上通过钻杆内部进入样品收集器，不会接触其他区域，从而避免了交叉污染，获得高质量可靠的样品。其具有施工效率高、生产成本低、找矿效果好等特点，被广泛应用于沙金矿山勘探、露天有色金属矿山等施工领域。